很多人做红烧排骨都是直接下锅，那你就做错了。今天教你一个方法，做出来的排骨软嫩脱骨，越吃越想吃。切好的排骨放盐，少许面粉，再加入清水给它清洗干净，这样很容易洗掉排骨中的脏东西。锅中倒入排骨，开小火慢慢的翻炒，把它的炒到微微发黄，这才是排骨软嫩的关键。然后加葱姜、八角、干辣椒，调味放一勺生抽，少许老抽、盐、鸡精，再放入少许糖，翻炒均匀后，倒入1罐啤酒和适量的热水，盖上盖子，小火慢炖30分钟，最后开大火收汁即可。这样做的红烧排骨酱香浓郁，软嫩又入味。学会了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